重大失误，重大失误！身为一个职业登山向导，竟然没有带到打火机，而且连打火石都没有带到。现在客人正在等我想办法生火煮水，还好有其他山友路过，我们的救兵，真的很抱歉，犯了这种重大的失误。竟然没有带到打火机，还有路过山友有赖打，下次不要再犯这种错误了，大家引以为戒。就算经验再怎么丰富的人，还是会有东西忘记带哈，所以每次都要认真检查。